这还真是没完没了了。太平洋一夜之间挤出9个风暴同时共舞，18号台风沙德尔更是像开了挂一样，一夜蹿升为超强台风，中心风力狂飙16级，风速每秒52米，7级风圈直径足700多公里，相当于把杭州到温州整个罩住。可诡异的是，这货离我们还有上千公里远，专家却比它靠近时还要揪心。只因脚下那片海水温常年泡在29度以上，像一台不要钱的能量自助餐机，它离得越远反而越可怕。这究竟是什么歪理？了解世界的最好方式就是多看宇宙奇观频道。这期讲台风养蛊局。先说说大部分人的第一反应，台风离我们上千公里，那不就是别人的事儿吗？等它真靠近了再关注也不迟。可专家们这几天的态度恰恰相反，越是这种远在天边的选手，越让人睡不着觉。为什么？近海台风就像刚出道就一头撞上大山的新人，还没攒够力气就被陆地磨没了脾气。远洋台风却是在大洋中央闷头攒经验值的狠角色，风切变小，给养又足，它可以不慌不忙攒满全部技能点，真正扑向陆地那一刻，狂风、暴雨、风暴潮直接一起拉满，这才是远洋台风最阴的地方。沙德尔8月19号才刚出道，还只是个热带风暴级新人，短短4天，22号凌晨升到台风级，当天上午冲上强台风，23号凌晨直接封顶超强台风级，中心风力破16级，也就是每秒52米以上，7级风圈半径350到400公里，相当于把杭州到温州整个罩在同一片风里。这种一天一个台阶的速度，放进近几年的台风记录里都算开了挂。那它凭什么长这么快？脚下这片海常年泡在29摄氏度以上，垂直风切变又小，说白了，海温就是它的自助餐，管够管饱，风切变则决定这顿饭它能不能好好吃。风切变说白了就是台风上头和下头吹的风不是一个劲，两头一较劲，整个立起来的台风柱子就会被生生拧散，跟你端着根点燃的蜡烛使劲晃是一个道理，火苗根本站不住。沙德尔现在头顶几乎没风来捣乱，自助餐吃得又稳又香，这才是它疯长的真正原因。反观那些在近岸生成的台风，海水浅，陆地又近，往往还没吃上几口自助餐就被地形打断，这也是他们个头普遍偏小的原因。而朋友圈里已经有人绷不住了，温州的一个粉丝半夜给我留言，家里要不要连夜囤菜？我把中央气象台的原话甩过去，25号夜里之前，沙德尔对咱近海基本没影响，真正的关键节点是26号前后。他回了句，那我先睡，明天再囤。这种一惊一乍又强行冷静的心态，大概就是这几天沿海人的真实写照。但沙德尔不是这个夏天唯一的选手，往远了看，这根本不是一个台风强不强的问题，而是整个西北太平洋这个夏天集体上头了。8月下旬同时在线的热带系统一度多达8、9个。19号台风紫檀个头不大，只有8级，杀伤力却分2步走，先在越南北部山区连续倾盆，等雨水顺着跨境河道汇成洪峰，再倒灌回广西境内。广西老表最容易被骗的就是雨停了就没事了，其实洪峰往往在雨停之后才姗姗来迟。20号台风简拉维更离谱，它在东海凭空冒出来，结构松散到连中心都不好找，同时拖着2个环流，一个贴着浙沪沿岸擦过，风雨不算大，另一个一头扎进季风槽，把大到暴雨甩给浙南和福建。台湾西部迎风坡局地雨量冲到350毫米以上，再加上沙德尔身边那个编号 97W 的胚胎，两者一度靠近到不足1200公里，够条件触发藤原效应。简单说，就像2个花滑选手手拉手转圈，谁也别想按自己原本的轨迹走，都会被对方带偏一点。这也是这几天沙德尔路径预报忽东忽西，各家模型打架的真正原因。开头说的9个风暴同时在线可不是瞎喊的，除了沙德尔、紫檀、简拉维、97W， 同一时间西北太平洋上还有 94W、96W 2个胚胎在后场，加上中太平洋和东太平洋那几个飓风苗子，凑一块儿差不多就是9个。用游戏话讲，这相当于服务器同时开了9个副本，谁先攒够经验值，谁先正式出道，全看各自碰上的海温和运气。插一句冷知识，热带风暴、台风、超强台风到底差在哪儿？中国的标准就看中心附近最大风力，8到9级是热带风暴，10到11级强热带风暴，12到13级才够格叫台风，14到15级强台风，16级以上才是封顶的超强台风。沙德尔从出道到封顶只用了4天，等于从新手村直接跑进了最终关卡。
这也是气象台这几天不停上调预报的原因。再补一个背景知识，台风编号看谁先达到热带风暴级，沙德尔排第18，紫檀第19，简拉维第20。光这个数字就知道今年有多拥挤。至于台风往哪儿拐，靠的是一场高空掰手腕。副热带高压是个块头很大的守门员，把台风往西边推，冷空气一旦够猛，就能把它逼退。台风顺着缺口拐弯北上日韩，沙德尔往南走还有个变数，台湾中间那道中央山脉贴着东侧擦过会被削弱，改走台湾海峡则基本毫发无损。登陆福建后还可能和南下冷空气汇合，在华南补一轮暴雨。这背后其实是个更大的问题。面对一年比一年拥挤的台风季，普通人到底该怎么相处？几年后的某个8月傍晚，一位温州沿海的年轻妈妈打开手机，她想看到的早不是沙德尔这个名字，而是几个具体画面：地下车库几点封，孩子明天停不停课，阳台花盆要不要搬进屋。科普真正该给的从来不是记住一个名字，而是一套拿来就能用的应对方案。沙德尔到底拐不拐进东海，得等26号前后才能见分晓。这几天认准中央气象台就够，别信手绘路径图。如果他真奔着华东来了，你会提前囤货取消出行，还是按兵不动等预警升级？我们评论区聊聊。